开箱的是挪客的一个最新的床哦，它的名字呢叫做鱼骨 C12 自动充气垫。为什么叫 C12 呢？就是说它这个床垫的厚度已经达到了十二 cm 哦。所以呢可以发现到挪客呢是一个一直不断的在改进哦，从十 cm 的这个啊什么奶酪奶酪床变成十一 cm，现在发展到直接到十二 cm 了。 但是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这一个箱子呢，并不会很大个哦，所以呢，它在改进这个舒适程度的这个当中呢，其实也是已经一直在改进它的这种便携性，而且这个是内置泵哦，所以呢，已经达到了几乎全自动的这样子的一个效果。好，打开看到的画面是这样哦。 跟那个时间，我们背后的这一款这、就是、个窗，它的形状，在这个收纳的这个形状方面呢是不一样的，是这样子的一个啊，较类似于长方形的一、这个一、这个这个形状，所以，然后附带了什么呢？附带了一个 USB-C 的充电线啊，感觉大概是一米这样子的长度吧。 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背带、嗯，它的这一个布值呢，这个 back 的布值呢，是有点像那一种啊，什么来你看，叫做啊，绒布的这种，叫什么？亲肤的这种，叫什么？绒鹿绒皮的这种这种材质。 这一个袋呢是这样，其实啊，整个东西重量其实只有多少呢？五点五公斤。这一个一百五十 cm 乘两百 cm 乘十二 cm 的这一个窗，重量只有五点五公斤。好，我打开来看一看吧。哦，把它给打开看一看。拉链拉链呢是这种双头的拉链哦，就可以看到其实这一个。 鱼骨系列的，它的这个海绵呢，就是用这一种洞洞孔式的这一种海绵，它的作用呢，就是要做到这种把体积缩小的这一个啊、呃、作用，体积缩小，而且重量也变轻，啊，可以轻易的提起来，五公斤左右。然后这里还附送了一些这个 TPU 的这一个防漏贴、修补贴，好，是这样子的一个伸缩带。 这个样哦，就是在还没充气前，让我们来充气看看。好，现在我就打开这一个充气泵，看一下这个充气的过程要多久吧。好，基本上已经充气完毕喽。好，首先就让我来试睡一下吧。 好我就马上来试睡一下啦。这个是罗克的这一个记忆棉的枕头、哦哎。好，第一个感觉呢，其实我觉得这一个床呢，跟这个背后这一个十 cm 的这个奶酪床比起来。 躺上去的感觉是非常类似的，嗯，并不会因为这一个缩小体积重量而有一些比较不好的体验，感觉起来非常的啊相似<好>，就是跟这一个床相比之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三百六十度这一个床吧。好，首先呢，这个就是这一个内置的泵哦，可以看到吗？其实操作非常简单。 向左转呢，就直接放气；向右转，顺时转呢就是充气。啊，这里就是那个 USB C 的这个充电孔了。嗯，所以呢，记得要在啊、呃、露营前要把这一个泵给充好。但是呢，这一个泵呢，应该就可以用大概四到五次，这样一个充跟放的两个的过程，所以是非常耐用的。所以呢，这里就有这个、那一个内置泵。 然后这里呢，其实它也有一个这个充气放气的孔，就是以备不时之需。好，上面呢就有这一个挪克的这个标志了，所以整个床呢，啊，就是有这样子一个挪克标志，就是这样而已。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其实这个是有点像这种波点的这一种啊样子。其实呢，就是里面的这一个海绵呢，它有一些中空。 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就可以达到很好的缩减体积的效果，但是呢，实际的躺上去的体验呢，其实跟之前的十 c、M、的那个奶酪床是几乎没有什么差别的、嗯。对，旁边的设计呢就非常的简洁，什么都没有了。嗯，对，这一个床。 它的色调呢，跟之前的这一个十 CM 的奶酪床其实有一定的这个差别啊。这个是所谓的夏日沙的这一个颜色，这个叫做梨草，叫什么？叫做梨草色的这个色调是比较偏巧克力的颜色。 好，这个就是啊，把这一个十 cm 的奶酪床直接叠在这个啊鱼骨最新的这一个床上面，就可以看得到，这个鱼骨呢大概就多出了差不多十八个 cm，嗯，所以它的宽度呢是一五零，而这个奶酪呢是一百三十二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厚度的差别吧。啊，其实肉眼上看起来是非常接近。 但是官方的数据呢？这个鱼骨就是十二 cm，这个奶酪呢就是啊多少十个 cm 的，对。但这个奶酪窗由于它是比较啊实心的这一个海绵，不是说实心就是没有镂空的海绵，所以呢它的重量呢就会比较大一些。没错的话应该是八到九公斤之类的吧，而这个呢就是五点五公斤。 好，看到吗？它的大小的差别就在这里，长度呢都是两百个 cm，就是宽度呢啊，其实这个鱼骨呢，它也有一百三十二的这个宽度，嗯，这个就是加宽型的最大的这个鱼骨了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鱼骨床的底部呢，哈、啊，它的颜色呢，跟之前的那个啊奶酪床的颜色就差别非常大了，这个是深巧克力色，这个是有点猪肝红色的，嗯。 好，所以呢，这就是挪客的这个最新的露营床哦，这一种啊，十二 cm 的鱼骨 C 十二的自动充气床。 啊，就是这样咯。所以呢，不管是在露营啊，其实在居家也是非常方便的一个床啊，因为它收纳起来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包，对吗？嗯，所以可以放在家里啊，日常备用啊，有客人来的话，嗯，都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床。睡起来呢，就跟我们普通的这一个床褥啊是非常相似的，非常啊舒服的啊，不会像气床一样可能会有比较浮动的感觉。 这个就是啊，海绵床的这个比较大的一个优势。好，现在要把它给放弃收纳起来。哎呀，所以呢，操作就非常简单。相对这个奶酪床呢，这个奶酪床呢，你就要用那个泵来，要扶着那个泵，就比较麻烦一点。看一下这一个鱼骨的这个优势 这一个床就慢慢的照了像，像照了缩小的，一样慢慢缩小了。哇，看到吗？真的非常方便哦，解放双手哦，真的只需要把这个泵做一个开关，就能够非常迅速的把这个床给收纳好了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很棒哦。这个跟十 cm 的这个奶酪床的差差别就非常的大了。 好，今天的这个开箱就做到这里哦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啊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如果有什么的意见的话，大家也不要害羞哦，尽量发言。好，就这样啦，拜拜。